你谁呀？我是你家隔壁的，啊，大姐，我跟你说个事儿呗。那啥事儿说呗，进来说呗。不对了，不对了，我就在这说吧。那啥，你晚上那呼噜能不能轻点啊？我打呼噜啊？你废话呢？那我也控制不住啊，不好意思那你之前你也不打呼噜啊？啊。啊，我从东屋搬到西屋来了，咱俩就一墙之隔。不，那你家人怎么受了你这打呼噜声的呢？我一个人住，老弟。对呀，我啊？求你了，你能不能换个屋？你要再不换屋的话，我只能买房子了。不行，老弟，那屋俺家狗住呢。你一个人啊？啊，那啥，那你进来坐会儿呗，我给你买点啥来。我上你家住干啥去？进来，进我上你家干啥去呀？我啊，来。老弟，进来吧，姐不打呼噜了，快点，不你是，进来，不姐行，不我打受呼不噜了，了。我搁我家我都受不了你这呼噜声了，还是买房子吧。大兄弟啊，遇上我是你的缘。你，我怎么感觉遇上你是我的坎儿呢？哎呦我的妈！